来，这出的废片了，这学校里面的狗，小黑，你搞这小黑吼，讲一个想过介意啊，个，敢有想过介意个哦？来了，想过介意的，人家说那个一黑二白三花，什么三花四黄的哦，哎呀，呵呵，这只想过介意的，哦，伊昨我咧甲翕呢，然后翕咧狗喙呢。 摸啊教呢，哦，你看伊脚，伊这只狗啊，算水的，这只算水的。伊知影白龙雪是友善的啊。来呐，敢有想过介意？进来进来，一直炖是咧炖什么骚？来，狗拢做介爱听这种声，来，这有时候第一视角看小狗，进来。 来，你看，见，哎呀来，哎呀，想过介意啊！白龙雪用我迄种，用我这个什么加藤鹰之手，伊说无啥敢来啊。见，哎呀，想过介意啊，是什么鸟队哦？哦，这就是白同学来学校看这小狗，啊，徛一台，伊会惊手机呢，莫啦。